记录一下，记录一下生活。我们今天刚从约克喝谢飞，刚到家之后就发现所有的东西一直在不停的跳闸，然后我们就把所有的电路全部关掉，然后一个开一个，然后把闸搬上去，然后再继续开，然后发现是我们家的冰箱坏了，冰箱移出来了，把冰箱上面的东西全部拿出来了，里面的东西发现这些冰淇淋全部都已经里面买的多少肉，全部都已经化成糊糊了。更要命的是我们在去约克之前刚把冰箱囤满，这些肉全部都是我们去 Costco 买的肋眼牛排，然后单买回来之后把它们切成一片一片的，全部腌好写好日期，刚刚囤好。我们家的冰箱就坏了。It's even worse. Look at this. I bought this 3 days ago. Ice cream fatigue. 他去中超买的馍，买的饺子，全部都坏了。网上订个冰箱能订那时间送不？肯定送不来。我们从约克回来都已经5点多了，发现冰箱坏的时候都已经6点了，现在几点了我也不知道。哇 ，What time is it? I don't have insurance for that. Wow, really? I don't think so. I thought I did buy insurance, but it's not showing up. 然后我们冰箱没有买， £700. 然后我们的冰箱没有买那个保险。What's the brand of this fridge? 这香块不一样。 Fridge Master. It's not a Master, is it? 我们的冰箱是 Fridge Master 的，用了4年，然后它坏掉了，大家不要买这个牌子，避下雷。 Keep the freezer. 我们家上一期跳闸的时候，发现是热水器漏水。那时候是冬天，冬天坏热水器，夏天坏冰箱，这啥运气？小毛头，小毛头。哎呦呦！艾斯梅的头发我们真的一次都没有给她剪过，现在已经这么长了。我现在准备把下面这一部分给它剪掉，大概也剪个这样的形状吧，然后剪这么多，因为下面的真的太容易打结了。Oh my God, Esme. So much. She did. Show me. Oh wow. Much going off. You want that much cutting off? Oh, okay. Mama gonna cut it. Yeah. Let me sit there. Stand up. See it, look. In my hand. I did it. No, this much. This is my hand. Wow, it's got beautiful hair. 我们家来了一只新成员，并不是，是一只小猫，在我们邻居家的花园里面游荡了8个星期了。然后我们回来之后，这是它第一次吧出现在我们家后花园，给它放了点吞拿鱼的罐头就进来了，又吃又喝的，然后现在居然跑到我们家沙发上睡觉了。我觉得它要在我们家睡觉，掉下去了，掉下去了！哎呦呦呦呦呦！